啥呀？吓死我了！还说我呢，你自己干什么呀？鬼鬼祟祟的。谁鬼鬼祟祟的了？我这是下班回来路上给你买的包子，你不是没吃晚饭吗？算你有心，知道我饿了。好了，累了一天了，你也回去睡觉吧。哎呀，我走了那么远都走累了，走不动了，你背我上去吧。 美的你，行吧，看在包子的份上，背你一回。真的？拿着，手电给我。上来。哎，你这吃什么了？这么沉啊？还说呢，你都多少年没背过我了？得有6年了吧？哎，是啊，这一晃啊，都长成大姑娘了。 当哥还差不多，时候不早了，早点休息。我下去了。东子哥，现在你就住我楼下了，我想跟你定个小规矩，成不？什么规矩啊？就是以后我有事找你，我就跺楼板，你听着我跺楼板，你就上来找我。这可不行啊，小祖宗，这楼可不结实，你这一跺，把楼跺塌了怎么办？ 我不管，你是我哥，我有事找你，你就得上来。行，以后你一跺脚，我就上楼，这下可以了吗？这还差不多。好了，我进屋了，你下去吧。早点休息。哎。 就知道是你，有事儿？哎，你这腿脚好多了，看来这药挺管用啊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这人皮实抗造，2天就好。快喝呀，一会儿药凉了。哎呀，我这人天不怕地不怕，就怕喝这苦药。来，喝了有奖励。哎呀，你有这玩意儿怎么不早拿出来呀？快喝。 都给你啊，这么多，谢谢啊。行了，今天的任务完成了，早点休息。嗯，好，我走了。嗯，有肠子吃药就不难受了。
怎么了？刚才忘跟你说了，今天吴婶跟我说，蜡烛、煤油、手电筒，包括手电筒里的电池都买不着，跑了好几家商行都没买着呢。哎呀，是啊，谁也没想到会发生这种事儿。这种产品。 不是什么走俏的产品，所以商家呀平时不会备太多的货。我也这么想的，可是你不觉得奇怪吗？今天咱们路过那家商行，门口在排大队。我之前呢也没琢磨过劲儿，刚才我才想到，既然他们家排大队，那就说明他们家有货卖。是啊，我怎么没想到？ 还敢敲墙，我！你快去吧。哎呀，这蜡烛拿着。啊，最近灯火管制，指不准什么时候就停电了。行。还有，咱们明天去那商贸行看看。行。 你来这么慢，我要真有啥事儿，不就麻烦了吗？合着没事儿啊？我咋没事儿啊？嗯，我给你买的包子你都没拿走。刚才忘了。行了，以后没事儿别乱跺脚。我就试一试不行啊？再说了，许刘玉娥敲墙就不许我跺脚呀？嘿，你这话说的，我是给他送蜡烛去。 这是挺有意思啊！啊，捣药的，用了很多年了。嗯，这箱子怎么这么多蜡烛啊？啊，这是库房啊，电线老化了，短路的。我就让他们备点蜡烛，怕晚上呢，这要修不好，黑灯瞎火的，不麻烦了吗？ 您慢着点，师傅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谢谢啊。哎，哟，小韩同志啊，您今天怎么有时间过来了？全是停电，我到处排查一下。啊，这干嘛呢？哎，我们仓库啊，前两天电线短路着了。
店里的这个线路全都老化了，我们东家就说干脆全换了，防患于未然。这不全是大停电，我们就抓紧时间换线，刚换完。哟，这电的问题要注意点啊。是，周先生呢？啊，在仓库盘货呢，我带您去。走，您请，您请。马上正好啊，小韩同志，这边。对对对，马上，马上见。东家，对，东家，哎哎，您看谁来了？周先生。哎呦，小韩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呦，哎呦，你看我这手，来来来。哎，不用不用了，周先生，现在全城大停电，我们公安划了管界，分头巡查，我不放心，过来看一看。哎呀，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，谢谢谢谢。你说这电厂吧，被炸了，而且呢，这么快呢又恢复用电。其实我们这个小药铺啊，用电也就三个多小时左右吧。这还得感谢你们的支持啊。这话说的，这墙怎么了？这就是上次失火烧的。哦。啊，对对对。哎呀，我都提醒过你，一定注意安全呐！亏了咱那小伙计往里送药，发现及时，知道吧？而且现在呢是天干物燥，这一把火，说句心里话，要真把我这小药铺给我烧了，那可毁了，真是万幸啊！嗯，是啊是啊，我还跟我们东家开玩笑呢，我们这也算是因祸得福吧。要不是失火断电，我们也备不下那么多蜡烛、马灯什么的。您不知道，现在这些东西啊可难卖了。可不是吗？现在全城的蜡烛啊、灯油啊，全部买不到。哎呀，哎，周先生啊，我还得跟您借几根蜡烛回去呢，要不然今天晚上回去我得摸瞎了。你看你这话说的，那谁，梦林，哎，拿那个马灯，拿一包蜡烛，快，好好好。哎，马灯不用了，几根蜡烛就行。好嘞，好嘞。嗯、快去快去啊！好好好，干什么？哎，别！小韩，你这就见外了。我这是药店，你买药啊，你付钱我可以收啊。我这儿不卖蜡，是送给朋友的。你把钱给我，那咱们还是朋友吗？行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你看，朋友嘛就不需要客气了。来来来，快走。哎呀，周先生，你可解决了我的大问题了。来来来，蜡烛来了，蜡烛来了，谢谢。那你们忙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我送送你吧。不用送了，再见。好好好，您慢走啊。再见。慢走慢走。真悬呐。可不是吗？要不是您料敌于先啊，这事就，尤其是那面墙，太真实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跟韩立东打交道，不能有任何闪失，否则你我都死无葬身之地。哎，花儿都传下去了，连夜通知了，让他们全收。太好了。我跟你说呀，孟林呐，咱们也别计较这些蝇头小利了，这不是时候。我告诉你，台湾方面给我来了密电，台湾送我们的大礼，重磅炸弹已经在来沈阳的路上了。我告诉你，这就是咱们实施惊雷计划的第二招，不能出现任何闪失了。哎呀，一想起来，太悬了，吓死我了。哎呦，太悬了，太悬了！哎，刘同志，你不能这样啊！东子临走的时候说了，不能让你出去。哎，你不能出去。吴婶，我这伤没什么，案情紧急，我必须得去。我不管你紧急不紧急，不能出去。哎呀，我东子，你俩争什么呢？他要出去，你怎么一个人跑出去？为什么不叫着我？我去的地方你不方便。什么方不方便？你干嘛去了？一会儿再跟你说，吴婶。打开看看这是什么？蜡烛，呀，这么金贵，在哪儿弄的？你甭管我在哪儿弄的，这些蜡烛啊，够你用一段时间了吧？够了，够了。老刘，
咱们去一趟商贸行。走，上车。不用不用，没那么严重。你还没好呢。你那些蜡烛哪儿来的呀？我今天上午去了趟锦明药店，前几天我去抓药的时候，发现他们囤了很多蜡烛和马灯。这蜡烛啊，周先生给的。他们囤这些干什么呀？周先生说线路老化，要重新更换一遍。我去看了一下，情况属实，所以我想这周先生的嫌疑应该可以排除了。那个商贸行怎么囤那么多蜡烛？干嘛呀？他们？我也不知道，咱去看了就知道了。这个顺达杂货行在八经路还算是有名气了，经营了七八年了。老板叫胡晓，本溪人，大概40多岁。根据旁边的商户和邻居反映，这个胡晓啊，人缘不错，但是有一个特点，就是非常贪财。根据了解胡晓的人反映，大停电之后，这家杂货行里所有的照明器材一售而空。胡晓当时还开玩笑说，他要会掐指算，知道大停电就应该多囤一些紧俏商品，说明当时他店里并没有这些紧俏商品。可是奇怪的是，第二天一大早，店里堆满了蜡烛、马灯、煤油，售价是平日里的2倍。这个奸商！最近这两天，这个杂货行算是咱们安东最忙活的商铺了，从早卖到晚。看来他们的货源很充足啊。这些东西在平常都不是紧俏商品，除非大面积停电，谁没事儿会去存这么多的货呢？就是啊，所以说这些货肯定不是他们的。一个小小的杂货行，怎么会有这么多的资金备货呢？而且谁会提前储备这么多照明器材呢？除非他知道会大停电。哼，更蹊跷的事儿，我跟刘组长刚要去调查，这个杂货行今天早上就关门了。隔壁商行的人反映，昨天夜里这家杂货行有声音，可是早晨去看呢，大门还是锁着的。早餐部的老板也说，一大早就碰到了杂货行的伙计，说老板给他放假2天，看来他这是要跑啊！这个胡晓肯定有问题，马上行动，以投机倒把、扰乱市场的名义先抓捕他。是是。哎，刘组长，你腿脚不方便，你就别去了。我这腿没事儿，至少我可以给你打个接应啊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去抓胡晓，你跟朱队长去调查杂货行，咱们分头行动。不要争了，分头行动吧。好，走吧。行。同志们，给我分头找。是。
怎么样，找到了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既然都没有，咱们就走吧。是。挣的不少啊，说说吧，哪儿来的？我该死，我鬼迷心窍，我遁迹聚集，我斗鸡刀把。国安同志，我认罚。谁说你这个了？啊？那我还有什么事啊？你有什么事你自己不知道，还要我们告诉你吗？我还有什么事啊？不就是贪财吗？没错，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你呀，就是个典型。既然你都承认了，这钱我们没收了，你可以回去了。想赖在我们公安局蹭饭吃啊？占便宜占到公安局来了，快回去！公安同志，公安同志，我说，我全说，千万别让我回家！这钱不是你的吧？我哪有那么多钱啊？我要有那么多钱，我就不干这种事儿了。都是钱，都是钱闹的。行啊，那坐下来好好说，说清楚点儿。我就是钱没了，他们饶不了我。说，是不是冒领商贸行的？你们都知道了，嗨，那我还替他们打什么掩护啊？就是他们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自从开始抗美援朝，我就把老婆孩子送回了北京，所以家里就是我一个人。每天晚上回来没事我就喝两口。那一天我正在喝酒，忽然有人敲门。胡晓，开门一看，是我表哥张成栋。胡晓，表哥，好长时间不见了。可以啊，子金。哎，兄弟们，哎，走走，回家回家。来来来，是吧？快回家。最近干嘛去了？子金，一会儿啊，我跟你说个好事儿。好好好，你怎么了？你在喝酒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，他现在在宽甸的茂林商贸行。当上了二柜，来，这次来安东是想卖点俏货，问我愿不愿意一起干。我还说这是老天开了眼，天上掉下这么大一个馅饼砸在我头上，这哪是馅饼啊，这明明就是一砖头啊。那卖得好好的为什么停了？我正在盘账，我表哥突然来了，他让我赶紧让伙计们放大假，
还让我把这几天挣的钱送到宽甸的茂林商贸行，说茂林商贸行的东家和土匪头子369是好朋友，警告我不要动歪心眼儿，如果钱不送到，我全家老少都得被杀。公安同志，你们先让我把钱送回去吧，然后你们再去抓他们，这样就没有我什么事了。你想的还挺周全。我是贪财，可是我知道命比钱重要。公安同志，我求求你们了，该说的我都说了。你知道回去该怎么办了吧？带路呗。好，记住了，回去跟任何人一个字都不能说。指定不能。一会儿到那儿别紧张啊。叫你都记住了吗？记住，他是我小舅子，叫冯占奎，现在在承德开了一个贸易行，就是想和张成栋勾兑勾兑，做生意。很好。你脚不好，别去了。你在这儿看着，我过去。行，小心点。一会儿该知道怎么说吧。知道。走。哎，表哥，哟，胡晓，来的挺准时啊。我是谁啊？说话能不算话吗？来，给你介绍个人，这是我小舅子冯占奎，你叫他大奎就行。大奎，快叫表哥啊。表哥好，多多照顾我。大奎是吧？是。来吧，里边请。好，走。我怎么没听你说起过你媳妇还有这么个弟弟啊？不是亲弟弟，这是我媳妇儿家最小的姑表亲。这个大奎跟我媳妇儿从小关系处得不错，他现在在承德开了一个贸易行，今天早晨来找我，想在安东进点商货。我一想，按照你说的，我得出去躲躲。可是这家里来客人了，咱也不能往外推啊。再说了，这也是生意啊，所以我干脆就把他带到这儿来了。可靠吗？哪儿的话呀，我媳妇家的老疙瘩，你说可靠不？东西呢？我已经把你介绍给赵成栋了，待会儿你们台上是不是我可以先走？你可以走，但是出去之后不能跟任何人说。明白。胡晓，大奎，我给你们俩介绍一下，这位呢就是我们茂林商贸行的掌柜杨海。哟，杨掌柜，久仰大名。杨掌柜您好，我叫冯占奎，在承德开了家商贸行，久闻贵宝号大名，所以想来进一些山货，还希望杨掌柜多多帮助。既然是二贵的亲戚，这些都不是问题啊。那我先带你看看我们商贸行的货。好。啊，来。
大哥，啊，请吧，这也没啥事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你不和大奎一起了？不了。那也行，那你回去，代我向大姨问好啊。好，哎，表哥，咋了？你还有事儿啊？没啥事儿，这不是快过年了吗？你要不要跟我一块儿回去？哎，你可真逗，我这忙着脚朝天呢，你自己回去吧。啊，走吧。齐老板，我姐夫说你们茂林商贸行是整个辽东省数一数二的大商户，看来果然名不虚传。这样吧，我回家跟家里人商量一下，过几天我再来确定具体要什么货。没问题，这都是亲戚，啊，价格好商量。告辞。告辞。他们怎么发现那里的？问题还是出在蜡烛和马灯上。茂林商贸行不在安东市里，那里没有什么客流量，所以钱茂林就让他新来的二贵把货运到安东市一个亲戚那里去销售。您下命令不让卖了，他们就把货收了回来。可即便是这样，也还是被韩立东盯上了。韩立东是一路跟着那个二贵的亲戚到了茂林商贸行。据目前的情况看，他们只是怀疑，还没有掌握什么确凿的证据。怎么办，东家？让他们撤离吗？那里有几个咱们的人，都是什么来路？只有钱茂林和杨海两个人，他们以前都是孙正义的手下，那个茂林商贸行也是原来孙正义的一个联络站。他们平时都和谁联系？联系还是我联系，不过每次我都是化了妆去的，他们只知道我是个老头。被咱们收编以后，我照您的意思对他们的工作进行了调整，茂林商贸行现在只是我们纯粹的一个物资储备点。我想他们对我们的情况不了解。东家，您是想弃子？这次可不是弃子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棋子。你是说从美国来的重磅炸弹？这些天来我正发愁呢，东西来了，谁把我们送出去呢？你看，这就不用愁了，有人自报奋勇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得来全不费工夫啊。这也是他们自己惹祸上身，怨不得咱们。把金彪给我找来，咱们好好研究研究。是。惊雷计划继续实施，这就是36计中的第一战计，笑里藏刀。
你们被发现的好啊。这家商贸行现在只是囤了一大批照明物资，充其量就是个囤积居奇。根据现在的行踪和分析，他们是有疑点，但是并没有确凿的证据证明他们就是特务的联络点。东子，你想过吗？如果你没有暴露，你下一步打算怎么办？没想好，继续伪装侦查。我觉得可以不用了，不用再这么偷偷摸摸的了。你们可以大摇大摆地穿着制服去敲门，但不是侦查，去盘查，投机倒把，囤积居奇，奉命搜查。就算是搜不到什么，我想他们也做不中。我明白了，您的意思是故意打草惊蛇。处长，我马上带人去。记住，不是抓特务，是打击囤积居奇。就算是发现了特务的证据，也假装没看见。您放心吧，明白您的意思。朱定军现在在本溪，我让他配合你们。怎么，独狼有线索了？现在还说不好。技术部门的鉴定结果，独狼留下的纸条就是铁路系统使用的新前纸，而且跟本溪机务段的很相似。太好了。还有一个好消息，便桥已经修了多一半了，正在铺设铁轨，连接沈安铁路的便线也正在加紧施工。太好了，这是个好消息。但是别高兴得太早了，越是接近成功就越需要提高警惕。特务们还没有抓到，我们还不能有一丝一毫的懈怠。明白。里面请，里面请。东家，公安同志来了。公安同志们辛苦了，不知深夜造访有何贵干呢？接到群众举报，在大停电的时期，你们抬高物价，倒卖紧俏商品。哎呦，公安同志，这我……公安同志，鄙人是这家贸易行的东家钱茂林，我敢保证。这绝对是个误会，我们都是奉公守法的商人，是绝对不会做那样的事情的。奉不奉公守法，一会儿搜完了我们就知道了，请你们配合我们的工作。杨掌柜的，吩咐伙计们把所有这些库房的门都打开，让公安同志们检查一下。好嘞。承诺啊，带公安同志们去前厅看看啊。柱子刚诺，来带两位公安去咱们新进的货车看看，这里面是什么呀？你看我们这个，这里面是库房，这是咱东北的赚钱。您请，来，您请。这边码放的都是药材。善恶的胜负在摇晃。
下认不清面目，谁在明处，谁在潜伏，魔女之交如何陌路，多少殊途一生下注。